也因为这些军火商来台湾，我们才知道说，原来台湾国防军工的研发实力这么强啊！也是电动车的1.5倍，20兆以上。那这一个团来到底是来卖军火还是来找伙伴？看行程就知道。比方说他们其实是陆陆续续来了，不是一起包一台飞机来，所以有的先到了之后，我知道的，有的跑去嘉义看无人机生产基地，然后看看，你这个技术可以，复合材料可以啊，这个你们不会，如果你跟我合作，美方的这些业者说，那我的专利设计给你，输出许可他来解决。像他到晋升太空我也。这个陈彦生董事长，我很佩服他。我这两天都有看到他陈彦生董事长，他小时候不是小时候，年轻的时候在 NASA。那他在 NASA 的时候呢，因为 NASA 后来要发展一个那个雷根时期不是有个星战计划吗？要在太空把威胁美国的那个洲际导弹在太空就打掉。所以需要去计算那个轨道啦、电脑啊，他就说好吧，美国人流行这样子，你会出去开公司，美国政府授权给你，给你下订单。他写那个程式后来变成什么？萨德系统的计算程式。萨德系统的计算程式他写的。对，韩国萨德就是委托他们公司在计算那个在高你知道从这个州飞了好久几上万公里，在太空中，我要把你打下来，那个是要点技术的，他在算那个的。哇，台湾人真了不起。后来台湾成立太空中心的时候说，我是台湾人，我要回来贡献我的国家，回到台湾来，然后呢，跟一个火箭叔叔他们就一起弄火箭，跑到台东那边去升空啊什么的。他们光今年就要试射3次，他的目标是什么？你知道吗？他的目标是希望他知道现在。天上大概有2000颗到4000颗低轨道卫星，未来快速的要升空2万颗。而台湾的轨道位置，特别在台东那个发射场，一上去就进到轨道，而且跟全球它的上去的位置呢，80%不会跟全球商业卫星轨道有所抵触，是绝佳的天然发射场。所以他如果能够在那边把低轨道卫星上去，他可以做马斯克的生意，星链的生意是他的目标。另外，因为他萨德是他计算的，我们天宫我们天宫是很厉害的。对，天宫呢有没有跟他合作，这个我就不透露了。但是我可以告诉你，这25家这一个主契约商来到台湾，就有一团专门在研究这个的，就跑到苗栗去找他。找他是叫他买军火吗？他又不是国家。对，听说第一站就找他。对，那找他呢？他的公司叫 TIS 啦。我那天听他们聊，TIS 他在美国跟他们就有接触过，所以来找他当然是要下单啦，因为他又不是国家，又不用买军火。对。那所以里面呢聚焦在无人机啦，还有相关的一些精准装备。这句话是重点，就是国防产业就如同半导体产业，没有两面讨好的空间，要选边站。那请问一下，是中国、俄罗斯那种比较大边，还是它以外的世界比较大块？当然以外世界比较大块。中国那个俄罗斯打到最后，连那个2战末期的战车都拖出来打了。真的。那俄规的武器，现在大家发现原来俄规武器这么规所以大家开始下西方的订单嘛。所以那西方的订单要生产。他不能委托中国制造啊，那中国制造比较便宜，可是委托他制造他会偷技术。对，美国现在是法律规定不行。我在之前才接触到印度的相关的产业来到台湾我那边看到12家厂商来台湾，那印度人英文很难懂，他一讲他说，我说你怎么会来？以前都没有来过。他说，因为以前可以买中国制造的，他们现在政府宣布不准买中国制造的，就跑来台湾了，因为台湾可靠。台湾是可靠的伙伴，台湾会制造，台湾 IT 晶片世界一流，台湾呢做的东西是又好又便宜，所以就有利润。所以你要找到全世界去中化的生产供应链，晶片你要找台湾，不好意思，国防工业你要找台湾。所以台湾的国防工业的分配图基本上台湾的国防产业都很可怜，因为我们做的东西不能外销，台湾市场又太小，所以他们通常都是本来在做这个，然后这个赚钱之后拿回来做军工业。像屏东某一家厂商做的，你知道那个船的那个螺旋桨那个东西要很大技术我后来才知道，那个螺旋桨这样转一般的那个螺旋桨在转的时候，后面会产生泡泡。对。那如果钻在船、军舰或者潜水艇，那个泡泡就声呐专门抓那个。鱼雷就打过来了，所以你要做到那个推动力那么大，卷出来的水流没有泡泡，还没有泡泡。全世界我告诉你，只有几家会做。屏东乡下某一个业者，他就会做这个。
那边就有隐形冠军了，藏在乡下。他做那个之后呢，就潜舰非常重要的。他做这个，他也不知道去哪里卖给做潜舰的，所以通常就是本业做得很厉害，转过来做这个。我们的军工业的分布图在那边看到，从做电脑 AR、VR 的啦，我还有个学长在做军工电脑的哈。是卖到以色列的装甲车里面的。台湾军工产业真的卧虎藏龙。可他在台湾赚不到钱，他台湾我那个学长跟我讲说我这家公司就是做民间的赚的钱，去投入我人生的理想，做国防工业。因为以前没有办法卖出去，这一次跟美国25家主契约商如果合作，通路市场他们的。技术我们的，一旦合作，我们从以前摸不到那块市场，我们一下子可以搭便车就进去了。这些业者，我怕人家讲炒股票，我只能告诉你，这些业者其实他们都缺舞台，但打一工。其实我们求之不得，但是对方也求之不得啦。对方以前不敢碰我们，这个合作真的是以前怕得罪中国，天衣无缝。现在是下令不准用中国的，那就是要来找啦。军用车辆啦，军用的这个教练机啊，我们汉翔会做啊。军用的电脑，你知道军规电脑跟商规差别在哪里？差3倍到5倍的价钱。那差在哪里？耐摔、耐沉、抗电磁波，台湾会做。对，所以我们刚才看到这边。这个都是我们这一次他们的军工业来，那我们台湾的军工业呢排起来是很多台中是以航太为主，台南、高雄是精密机械造船为主。那另外呢，在科学园区我们有相关的陀螺仪啦，或者无人机等等。你可以看到中科院、汉翔、台船跟中信是前4大。中科院是国家的，它是一个法人，它一家呢大概就是他们3家加起来比它小。那中科院最强的做飞弹，也会做船，也会做飞机。汉翔呢，不仅仅是做我们的先进高教机，当年做 IDF， 当年 IDF 做到一半又对外采购，害人才跑到韩国，韩国后来追上我们是因为汉翔的人才跑过去了，那时候叫航发中心，以前叫中船，现在叫台船。台船的造船能力很棒。全世界最大的货柜是在那边做的中信造船，所以这一些业者以前都只能靠台湾的国防产业，然后他们去赚国外的民间，那现在直接可以透过25家主契约商进到国际的军工业，这4家当然会起飞嘛。那除了这以外呢，亚航在我家旁边。OK。我去亚航卢天林董事长，我去那边看他就指着他办公室外面就是一台飞机。他说全世界的飞机、亚洲的飞机，他们都会修理。亚航的前身是美国设立的，设立之后现在留给台湾，台湾变自己的国营事业。是。我去那边看到有从蒙古飞来飞机维修，越战的时候所有飞机被打坏了，送到亚航修好，再回去继续打。所以亚航本身不管在直升机啊，像黑鹰啊，或者是相关的战机或者民航机都会修都会做我可以偷偷透露你，泰国的不要讲皇家的，泰国的相关的飞机要找维修商，就我知道找到台湾找到亚航。哇！拜托我们帮他维修。台湾战机维修能力真的很强这个就在台南空军基地旁边的亚航所以这整个你可以看到。台湾是，你可能不晓得，台湾是亚洲航空界全球维修第2名全球维修第2名。第2名那他讲这句话讲什么？他说如果我们是维修第2名，我们找不到第1名。那意思是什么？那我们就第1名啊。对。那我们以前是种种的限制下，还可以做到维修界的第1名。真的太强了。那你觉得未来会怎么样？真的会一飞冲天。信用可靠，值得信任。成本划算，那你觉得将来会如何？所以，那像黑鹰直升机 T700引擎的唯一的这个授权维修也是亚航，所以台湾人很聪明，很勤劳，很努力，头脑又很好，积习欠栽培，栽培的机会来了，这就是我们的机会。